这是时间的声音。一秒是这样的一下。自从有了时间的概念，我们不断追逐着精确计量它的方式，去感知更微小的瞬间。十分之一秒该如何感受呢？一道闪电刚好划过，把摄影机快门速度调成十分之一秒，会拍到这样的自己。如果改成百分之一秒呢？百分之一秒足够火星绕着太阳前进240多米。在太空中，时间的概念会有所不同吗？我们在追逐一个很微小的瞬间，这是一个追求卓越的故事。